来安特卫普吃个川菜，居然吃到正宗的成都菜。想跟大家科普一个基础认知：成都菜跟川菜不一样，成都菜比较柔和，不辣，然后有些菜偏甜。川菜不都是辣的菜？这玩意儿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买一个面包吧，就纯冷的一个面包肠上面，有点咸，基本中国人吃不惯。面还行，但感觉就是一个填饱肚子的东西。我每年都去成都，川菜各种价位的我都吃得多。这个羊肉品质不太行，是有股，你说到鸽子窝的味道也说不也没到，反正品质不咋样。欧洲这些土耳其的饼，好的跟差的区别也挺大。现在去吃米其林必比登安特卫普的川菜，今天就不抬杠了啊，降低点标准评论啊，也不降低标准，我就点一点安全的菜，不太容易踩雷的菜。就在唐人街这，往这边走，刚才我走过了，我以为在唐人街那边。我基本把小红书大众点评的评论都看完了，有些人说不好吃，但如果是好吃的店，我如果无脑跟着说不好吃的话，那我也水平不行。里面厨师是四川的，这价格还是挺便宜的。给你们看，点个不踩雷的菜，蒜泥白肉，其实这个更不踩雷，还是点白肉吧。香辣排骨。我选了个排骨和牛肉，就这两个菜在国内四川小店特别容易降食材。环境及格吧，老旧，但卫生也不算差，比那家广东菜好。看老板炒的这个鸡丁也不错，挺大块的，下次也可以尝一尝这个。旁边那个是不是吊的高汤啊？那还可以啊，没有用科技狠活勾兑的。国内有一些川味小店喜欢弄大骨浓汤，然后勾兑排骨汤，做着方便省事。下限低，不太懂的食客反而吃着科技狠活更有味。帮我搞米饭来。米饭哪儿？好吃。闻着还是挺香的，闻着挺正宗的，那么远就闻得到香味。看着挺正宗的五花肉，吃着还是正宗的，有点温热，偏甜，成都口味，这跟国内没啥区别，就是偏甜，成都的偏甜正常，国内一模一样，就成都口味偏甜一点的。这个还不错，比我想象中好，辣都没辣味，偏甜。米饭也类似四川那种路边店，就是有点质量不太好。四川有些小店就是这种米饭，但还是比较颗粒分明的。你来国外吃肋排肯定可以，全是肋排，而且没裹粉，这种你怎么都踩不了雷。外面稍微裹了点粉。这炸肋排相当好吃，你们别点那些什么高难度什么鱼那些。我不知道这里能不能合法现杀鱼。对，可以，味道不错。回锅牛肉啊，这种菜根本踩不了雷。卤牛肉炒的，成都才有的菜啊，正宗的。为啥要点这个排骨？你在国内，你想吃一盘是肋排的，精肋排的不可能，这都偏向紫排的。你在国内吃这盘，起码60-70还没有。然后它这个特别新鲜，这排骨咬了还爆汁的，这家店不错。你们别学着点什么宫保鸡丁、什么麻婆豆腐，那些菜在国内吃很便宜的，点点我点的这种肋排回锅牛肉，这牛肉你就算100多也值呀，国内也就这个价，挺好吃的，鲜味，自己卤的牛肉，这牛肉品质比一般的四川小饭店的成都的好很多。除了蒜泥白肉偏甜以外，其他两个菜，我可以说比成都还好吃。排骨爆汁，牛肉牛香味足。主要是成都那些小店太便宜了，牛肉用的没那么好。它的牛肉有嚼劲，但也不老，
看这卤牛肉质量不错吧，也没国外牛肉那种血腥味。这排骨是真好吃，分量还大，今天吃完晚饭都不用吃了。这排骨味道真可以，是有汁的。国内我又没吃过那么，可是这边的猪排质量比较好吧。爆汁，这鲜排骨不是冻的。它这牛肉直接吊打我10月在成都吃那个牛菜馆，牛香味足，牛肉不散。这道白肉有点太甜多点了，那糖再减一半比较好。但是成都的白肉就是这样，成都人做的，我说不是四川人做的，但是有点太甜了。这排骨是味道真可以。说这边的猪肉质量挺好的，这肉牛肉卤的一点都不散，挺有嚼劲的，可以，挺好吃的，成都味道，打包吃不完。出乎我意料啊，这家店味道还可以。他家就是正宗的老成都口味，有一个缺点就是调料放多了一点点，有点过甜了。咸倒是不咸，就是调料有点重，但下饭菜还是不错的。这家菜是真的超我预期了，主要我也是动脑了，我想着店国内喜欢弄虚作假的菜，像排骨全是筋肋排，而且还是爆汁的，真的很新鲜。牛肉也是不散的那种，如果是国内的话，做这个回锅牛肉，它不可能给你那么好的，也有可能是它厨艺的关系。反正基本在成都吃的那种回锅牛肉、牛腿肉，要不就太油，要不就是太散，一嚼那个肉就碎掉了。你们如果吃兰州拉面就知道，很多那些切的薄的牛腿肉，一嚼就碎，它这个不会碎，是有点嚼劲，还有牛香味的。他这个倪师傅确实是成都的老厨师，不是那种随便就是打工过的那种川菜厨师，还可以。就是其他那些复杂的菜我不知道做咋样，反正就我点这几道菜味道是真可以。反正在国外我就觉得没必要点什么宫保鸡丁、什么麻婆豆腐这些菜，这些菜你跟国内比可能还是有差距，你毕竟买不到国内那些调料。你就点那种食材难度高的、容易作假的、国内卖的贵的，反而还更好吃。这筋肋排其实国内也不是难度高，只是店里面不太可能给你用，30多块一斤，他怎么用得起？就卖你30-40一盘。它这个排骨真的是可以，因为在外国他们一般就是肋排一盒一盒的卖，不会很贵的。